啊，减量发展，我们北京是在全国超大型城市里边第一个提出减量发展概念，并且按照中央的统一部署，深刻践行了这一发展模式。不可再生生产要素的投入上，要坚决做减量。比如说，土地是非再生资源，啊，不能为了增长啊，我们一味地占用过多的土地资源，要给子孙后代留下这个宝贵的资源。我们实施了两轮疏解整治促提升，北京市现在已经不是在摊大饼了。我们减下来建设用地减了110平方公里，我们这几年里头疏解了一般制造业2000多家，疏解了一般物流性的企业，当然不符合首都功能定位的这些企业也有1000多个。那么我们中心城区的人口密度比2021年比2012年下降了9.5%。那么我们还要在中心城区啊，还要在4个密度上都要降低，除了刚才我说的常住人口的密度要下降，那么在商业密度、建筑密度、旅游人口的密度还要下降。这个要更加突出啊，我们首都的功能定位。那么第二一个呢，我们认为还要在创新要素投入上坚决的要做增量。高质量发展靠什么？靠科技、靠人才、靠创新驱动。那么这几年北京一直加大技术的投入，特别是研发投入啊，我们的 R&D 啊，这个就是研发经费的投入，它的强度达到了6.53%啊，这个是在全国遥遥领先的啊，全国只有2.44%，那么也高于大多数发达国家的水平。